这个游戏名字叫球池，就是以前小孩子我们去吃麦当劳不是都会有一个游玩区吗，把小孩子丢进去嘛，然后就会有一些通道啊球啊彩色的。耶、yeah! 麦克东 Boy， 我非常的饿。快乐儿童餐好吃，现在我应该去欢乐游乐区。打开球池电源。啊？门锁了？我记得我小时候从小到大，我从来没有进去过这种球池玩过、欸。哎，里面到底好不好玩、啊、看起来非常有趣啊！你也没？小便好地方。这球池，这不是游泳池呢？那我刚看见有怪物在里面，我还要下去哦。喂，好玩好玩。进来干嘛？What the fuck？这是个地狱，求此以蚂蚁地狱。拿上我的麦克东，有个哇塞墓穴啊，求此墓穴。以前有一个都市传说，是小朋友到求此区玩，玩一玩会消失，然后就再也找不到身影了，对不对？小心一点。快乐儿童餐附赠的一个手电筒玩具，球球欸，吹个球，吹个打气球，你最好别说你知道我在唱什么，闭嘴。有些会死啊，这画面看起来好烦啊，一堆原体。啊，江拼趴走啊。好呗。哎。下去会怎样啊？我根本不是小孩子嘛，我根本是一个大叔嘛，我一个大叔怎么会来求职玩？妈的，变态大叔！吹打了气球，玩球球，干！啊、这是脑残是不是啊？怎么跳不起来啊？我好像来到了一个巧克力豆世界。毁灭按钮。啊，前面应该是出现桥啦，我觉得我晚上看的时候，这边应该有一个空隙，就是看见一个恶魔或怪物在丢球下来，然后很高兴看着你，跟你说个嗨。成功了，成功了，越来越深欸。麦克当，麦克东，怎么有一座地狱麦克东啊？解放他，解放谁？
这是不是大法师剧情啊？我在地底下发现了一个几千年前的风怪物的墓穴，是麦克东墓穴。一大堆的球，花的 hell， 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不是在球池里面死了太多小孩子，然后变成了一个怨灵状态啊？这个就是所有小孩子的聚合体。这什么恐怖都市传说啊？太恶了吧！地雷，没有 key。What the fuck？ 要吓谁？他妈的，真的吓到！差点用脸上去接，好好玩哦！丢死人的地方。哎、欸，没事没事。哦嘎，这边好臭啊！我现在已经来到了地狱八十层。这个作者以前有没有做过游戏啊？我必须逃跑。大便开始上升了，上去，快上去！赶快进去！啊，我没事了，我没事了。这个大叔还蛮有毅力的哦，没有那么轻易就死去。不想死在球池里面。你们觉得我最后逃得出去吗？我一定要活着出去。哇，好多门哦！前面是自由，看来我必须找到钥匙开这个。开了一扇呢，一定要被做成汉堡，不要。耶，通了吧？这种小地方应该是不会放怪物啊，要不然怎么过啊？紧张到不行欸，奇怪，那这明明没什么东西啊。Freedom， 好。我觉得我等一下一定会被怪物追哦。没有，快到了啊！完蛋，死定了！开始插旗子，回头出去了！快走啊，妈的，干嘛回头啊？死都不让我走！这游戏感觉没有很复杂，但是玩起来怎么好像有种惊悚感啊？蓝蓝路球池地狱，哎，你们说球池里面都是尿或者是脏东西，是真的假的啦？小孩子进去，你说他尿在里面，那他裤子不是也湿了吗？有没有小孩在里面大便啊？他会拉裤子偷尿在里面，因为他不想出去。那等于那好啊，如果你今天有小孩，你把他放进球池里面，你等于是把他丢进了类似粪坑的地方，这样让他去洗屎洗尿，这样锻炼免疫力，对不对？刚好，小孩子就是要训练。